巧克力为我发声。事实证明，小狗也是会打呼噜的。毛不易形容元宝睡觉打鼾，比一个成年男子打鼾吗？本来还不信，但是下一秒，妈！孟子义直播，巧克力打呼噜堪比装修声。被叫醒后又秒睡着。别睡了，巧克力，醒醒。赵露思直播，眼看着小狗豆在怀里越来越困，睡着后就开始打呼噜。听得一旁的赵露思无奈扶额，还有全顺荣的狗狗拿铁，平时是乖巧可爱的女明星，谁能想到睡着了，呼噜声这么大？不懂就问，你们宠物界还有不打呼噜的小狗吗？